现在谈一下，带低音的这个重属七和弦的连接。第一种是注式的 re 低音，第二种带低音的半分解，这应该是半分解。弹4次，大家能看清楚。第三种带低音的分解。指法5、4、3、1、3、4。OK， 然后接着我给大家录今天的